没快点，冬瓜菌菇都被捡完了。没事的，这几天天天下雨，肯定会有很多的。干什么？干，你跑什么？我刚刚看见一个兔子，怎么没了？我看你偷吃毒蘑菇了吧？都是贩子。哎，这边有一个。哎，这里有那个。哇，这个好大哦。哇，这个好大。哥，你去把ถุง饭拿一下，给阿爸们增加一下抵抗力。好的。妹，虫子来了。哎，你放这么多干嘛？你忘了吗？就这项目玩多久？哎呀，我现在身体虚弱的很，多吃点。难了吧你？本来今年你挖的这么少，放几分就行了。妈，该来吃饭了。晚了，多吃点。好。哎，怎么放这么多虫子？留着卖啊！我们不放，你们都舍不得吃。今天多吃一点，对身体好。哎呀，浪费了。老赵，今年挖的虫子拿到县里卖了啊！吃饱了，睡下去。你好。